就好像文化工作者一定要有文化，消防栓里一定要有水，轻薄本也一定要轻薄。哎，这不是废话吗？笔记本不轻薄，那还能叫轻薄本吗？你还真别说啊，这2年的轻薄本为了卷性能释放、卷扩展，那真的是一个比一个重啊。毕竟理论上来说，性能越强，扩展越多，价格越低，性价比就越高嘛。但是今天我手边的这台机械革命星耀14却给出了一个与众不同的答卷。它的核心配置高，售价便宜，是一台高性价比的轻薄本。但是呢，它的机身重量就仅有 1.05千克，最后处不到15毫米，这可比主流性价比轻薄本要轻便得多啊。那么它的综合表现究竟如何呢？看本期视频，相信你能找到答案。照例来看一下基本配置，机械革命星耀14搭载了锐龙 AI9 H365 处理器，4个 Zen 5加上6个Zen 5C， 10核心20线程，搭配了板载 32GB LPDDR5X 8000内存。屏幕是一块10英寸2880×1800分辨率120赫兹刷新率100% P3 色域的 OLED 镜面屏。值得一提的是它的厚度和重量已经进入超轻本的范围了，便携性很强。其他参数我整理了表格，感兴趣的观众可以暂停查看。它的参考售价是5999元，国补之后4799.2元，叠加晒单返一卡活动后实际到手价4299.2元。如果你不想要这个配色，那么普通银色版本在叠加国补和返一卡后实际到手价4059.2元，纸面性价比看起来非常不错啊！而且呢，这次星耀14还带来了星界智联软件，可以和安卓手机甚至 iPhone 互联。目前上线了3个功能，分别是投屏、文件互传和剪贴板共享，软件上也不毛坯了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外观。作为一台主打轻薄的轻薄本，星耀14在外观设计上花了很多心思，和自家的无界系列风格不太一样。我们这次拿到的是最新的冰晶蓝配色，作为产品后期推出的特殊颜色，个性还是比较独特的。A 面非常简约啊，左上角呢放置了一个机械革命的 logo。来到 C 面，开机指纹2合一按键位于右上角，键盘布局和无界系列有较大的区别，方向键只有半高了，手感属于常规水平。触控板面积呢不小，滑动和按压的手感都是中规中矩的。屏幕两侧是窄边框，上下约1指宽。顶部摄像头不支持人脸识别解锁，有些遗憾啊。机器支持单手开合，并且可以180度开合，转轴阻尼不错。接口方面 2A2C 加上 HDMI， 别说在超轻本里了，就是放在普通的14英寸轻薄本中都能算是不错的了。而且2个 C 口还都是 USB4， 这要给个好评啊。机身重量和厚度是这台星耀14最大的特色之一，非常便携。与此同时，适配器的便携性非常好，加在一起的旅行重量比很多轻薄本的纯机身重量还要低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屏幕，这块三星 OLED 屏的直面参数非常亮眼，实测下来色域容积和覆盖都很广，亮度表现的也不错，但是色彩管理没有做好，不仅缺失了色域缩线功能，色准表现也比较一般。阅读详细的报告之后，我们发现紫色和蓝色的色准表现比较差，应该是硬件低蓝光设计导致的。下面就用性能测试，R23单线程性能表现不错，比基准要略高一些。多核性能方面，相比采用 Luna Lake 处理器的轻薄本，得益于 Strix Point 处理器的大规格，它的多核性能要明显更强。但如果真的要与主打高性能的轻薄本比，那即使 AI9 处理器有更多的线程，也依旧会受到散热的瓶颈，跑不过更厚更重的 Ultra 5机型。但这并不意味着星耀14的散热差。观察跑分时的功耗和温度，可以看到它的 CPU 温度一直保持着一定的余量，功耗在超轻本当中也算是激进的了。只不过和70-80瓦的高性能轻薄本比，肯定会有差距啊。GPU 理论性能方面，星耀14的成绩介于散热良好的 Radeon 860M 和 2K130T 之间，比 Radeon 780M 的基准成绩稍微好一点。从上面的这些跑分里，我们不难看出，虽然星耀14是一台超轻本，但是它的性能表现其实一点也不差。这一方面是因为 AI9 处理器的核心规模比较给力，另一方面是因为它的散热并不像某些超轻本那样过于保守，最终呈现的性能是让我满意的。那到了实际的游戏中，星耀14的表现和跑分表现出来的差不多，即便是吃性能的游戏，靠着 XeSS 或者 FSR 也能玩得起来。下面就是拆解环节，这台电脑拆机不难，卸下底面螺丝之后即可揭开后盖。电池容量80瓦时，在超轻本中算很大的了。日常应用脚本的续航成绩为11小时21分钟，锂电性能的表现也还可以，限制的不算很严。原装固态硬盘是英瑞达的 P3 Plus， 实测读写如图。作为超轻本，星耀14给到了双盘位，但是第二个盘位就只有2230规格了，也算是做轻薄之后的代价吧。那其他数据呢，我整理了表格，大家可以截图参考。最后来看一下散热，星耀14采用了双风扇双热管的散热模组，下面用烤鸡来看一下它的散热效果。室温25摄氏度，开启高性能模式，单卡 FPU，
CPU 维持在28瓦70度，大核 3.0G 赫兹，小核 2.1G 赫兹。表面温度方面，键盘键报最高温43.8度，背面中心温度35.6度。噪音部分，它的满载噪音为44.8分贝。总的来说，机械革命星耀14的散热表现中规中矩，28瓦的性能释放，对于一款机身仅1000克重的超轻本来说，已经算不错的了。如果键盘温度再低一点，那就更好了。好了，测试了这么多项目，相信你对这台电脑的表现也有一定了解了。按照惯例，这里总结了3条缺点，供各位参考。从轻薄本的角度来说，机械革命星耀14可谓是好钢用在了刀刃上，刀把上呢也不吝啬。虽然它还是在部分地方减配了，比如说触控板和原装硬盘，但瑕不掩瑜啊。我认为它既做到了轻薄，又做到了高配置，还做到了价格便宜，综合性价比非常高，是主流价位超轻本中的标杆。在这个基础上，星耀14还有持续更新，比如最新 OTA 的 FN 锁功能，就可以利用 FN 加 ESC 键锁定或解除 FN 组合键。再比如最新一批的星耀14已经优化了风道设计，不再有此前的高频风哨声了。从这2点看，机械革命在听劝这方面确实做得还可以啊。希望机械革命接下来可以优化一下这块高素质 OLED 屏的色准表现，推送新的色彩管理策略，这样星耀14的综合竞争力就会更强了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喜欢的话，不妨来个长按点赞，1键3连支持一下我们。如果你想每天都和我一起互动，可以关注一下比巴评测室的官方微信公众号，交流买本心得，帮助电脑小白。这是比巴评测室，我是猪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。